正起来，抓住，快点！1、2、3，上！1、2、3，上！这使劲跳啊！哎，我抓住你了，放下，把腿放下，先把腿放下，背部上去。头砸，不头砸，弹碎，一下就弹碎，快点！面条是活了，我踹你了啊！以最快的速度给爸爸煮一碗粉面菜蛋。不是你这是让我吃还是不让我吃啊？让我吃。